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唱歌。近年来，不管是电影还是游戏，用丧尸当作题材的创作总是令人耳目一新。就连韩国也拍了像《李尸朝鲜》这部广受好评的古装丧尸影集。不过，大家会不会有疑惑说，究竟丧尸这个设定是怎么来的？难道世界上真的存在能够把生物变成活死状态，又是靠唾液传染的可怕病毒吗？那么故事就要从1960年代的美国说起了。当时美国境内有不少野生的鹿疑似感染了一种怪病，被感染的鹿会出现流口水、绊脚、知觉失调、不怕人、具攻击性、精神萎靡等等的症状，相当的害人。因此这群生病的鹿又被称为丧尸鹿，疾病名称就叫做 Zombie Deer Disease 狂鹿病，或者是称为 Chronic Wasting Disease 慢性消耗疾病。这种病的病源跟狂牛症类似，都是跟脑内普利昂蛋白的折叠异常有关。到了1998年，另一件更离奇的事情发生了。当时在美国中西部科罗拉多州的一个小镇，陆续传出有一些人类互相攻击的新闻。这时有一位警察 Leon Scott Kennedy 刚好被上司派到这个小镇去调查这起攻击事件。根据这位员警的口述，当天现场发生了许多令人不敢置信的事情，包括整个警察局遭到民众疯狂的攻击，而且这些民众看起来一点都不像活人，更像是人死后又复活一般，不但面貌恐怖，而且几乎不会感到恐惧，见人就直接撕咬。那些失血过多而休克甚至死亡的受害者，在一段时间过后竟然还得以站起来并成为暴力分子的一员。由于这整件事情太过离奇，所以美国政府当然不会放着不管。当时政府高层直接指派美军镇压城镇，强大的武力几乎把整个小镇都夷为平地。随着后续的新闻报道，这个离奇的事件自然而然地引起的许多微生物学家的兴趣啦。那当时许多科学家前往这个满目疮痍的现场，采集微生物证据，试图分析是什么样的病原体引起了这场灾难。结果还真的被他们找到了一株特殊的病毒。这株病毒当时被科学家命名为 Tyrant Virus， 我们就简称为 T 病毒好了。就跟大部分的病毒一样，T 病毒感染细胞后会嵌入细胞的 DNA， 并开始影响细胞功能，并在当中复制组装，最终大量的病毒会从细胞中释放出来，进一步感染更多正常的细胞。然而 T 病毒最大的特点是它特别喜欢感染动物的脑皮质细胞，这造成了感染者脑皮质细胞失能甚至坏死，也会影响到杏仁核的功能。大家要知道，杏仁核掌管我们的情绪，特别是恐惧的感受，因此 T 病毒的感染者几乎感觉不到任何的恐惧感。再加上高阶脑区失能的缘故，感染者只能做出非常原始的动作，例如缓慢且不稳的行走、啃咬、发出叫声等等。而科学家也发现 T 病毒的传染方式主要是以饮用水以及血体液的方式传染，因此一旦被感染者咬伤，如果不是先天体质特殊的人，几乎100%一定被感染。好在目前这类病毒只存在美国最高等级 BSL-4 第四级实验室中，以防止其外泄或者是进一步被制作成生化攻击的武器。不过电视剧跟电影当然是不会错过这个题材啦。2000年之后，就如大家所见，丧尸片相关作品开始浮现于影视市场，例如美剧的《阴尸路》因为家贫如潮，一口气就拍了9季，而韩国前几年的《失速列车》也是赚人热泪。所以可以说，大家都趁着这股热潮大赚丧尸财。不过介绍了那么多，还是希望相关病毒的疫苗赶快研发出来啦，不然等到薪水超高的李昂退休之后，越来越强的变种僵尸没有人打得过，怎么办嘞？我是唱歌，喜欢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也欢迎分享影片，让更多人知道《恶灵古堡》的剧情喽。愚人节快乐，大家拜拜。如何？你觉得？我觉得可以。好，所以你觉得会有人被骗到？我觉得你说的都是真的。好，小夏，你觉得呢？小夏，好吧，他觉得可以。这只猫，这只有配合。好，大家拜拜。